后来政府来宣布，50到64岁族群暂时袂当来注公费流感的预防射，结果是来呈现到南北大无同，台北咧注无够，也毋过高雄各有村。高雄市卫生局来启动催注的机制，鼓励民众赶紧去注流感的预防射。宝宝吸气，吸。来注一支射，就加一站的保护。大型的病院一开门，人搁排到长长的状况已经无搁看到，因为要注公费疫苗50至64岁族群，即马中央紧急发动，等到是高雄部分的病院，即马有一寡公费的疫苗，到下晡也搁注未了。但是有愈来愈侪人要来问自费的疫苗。我只有今年打而已。今年第一次是不是？是有那个医生建议你打还是怎么样？医生建议我打。需要赶紧来做的是这高风群的族群，包括65岁以上的老人、6岁以下的囡仔、重大伤病也是罕见疾病的患者，但是来做的人拢无侪。65岁老人的接种的进度目前达成目标值的大概是41% 左右。那这样的一个速度呢，我们会持续的在社区，尤其在老人这一部分的扩大宣导。另外，伫台中，哺乳产囡仔来住的人嘛较少，所以嘛要祭出分流的政策。全市30家的卫生所，每个星期2、3定为妇幼接种日。所以全市呢，所有的合约院所呢，我们从今天开始呢，就暂停提供成人的疫苗接种，那只有保留我们有326家的合约院所，提供幼儿的流感疫苗接种的服务。疫苗的数量有限，会优先予流感重症、高风险族群的人先注。若是你有符合条件，就要赶紧去注哦。